个盲人男孩将老鼠切成2半，一半给自己，一半扔给森林。不管吃什么，都要扔回去一半。法则第1条，学会感恩。出门前在腰间绑上麻绳，麻绳多长，活动范围就多大。不管能力有多强，都要懂得界限。法则第2条，学会制约。丛林里到底有什么怪物，让一个8岁的男孩至于要学这些吗？这天，母亲带男孩钓鱼，男孩在附近帮忙挖蚯蚓，但摸着摸着，意外拉到了一根铁链，铿铿锵锵的声音吸引了母亲的注意。她神色慌张，急忙带男孩回到家中，像是解决后事一样，开始给男孩讲丛林法则，学打猎，练体力，布置陷阱，抓捕猎物。可在照顾小羊时，突然传来2声剧烈的咳嗽，母亲知道这一天来了。夜晚，她抚摸着儿子的小脸，再三叮嘱要时刻保护自己，然后趁他熟睡，便悄悄走出房门，和夜色融为一体。从那以后，男孩再也没见过母亲，而凭借学习的技能，他也逐渐长大，年满18。10年间，他经常听到附近的嘶吼声，但每次想去查看，都会想起母亲的叮嘱。10年平静的过去，林中的猎物却越来越少，捕兽夹经常空空如也。在小河中钓鱼也很难填饱肚子，库存的罐头更是一只手摸得过来。艰难的条件下，还要向森林进贡，男孩只能饿着肚子，没事就睡觉。但这天夜晚，羊圈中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赖以生存的羊没了，那就是致命的灾难。半夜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这个盲人男孩向腰间套上绳索，试探着往前走，绳子的尽头蹲下，伸出手，血液还带着温热。独自生活在森林中，唯一的羊孩死了。没等男孩伤心，突然一股怪力将小羊拖进深处。树林里到底有什么怪物？男孩惊恐又害怕，哼唱着妈妈的歌谣，他强作镇定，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但一声枪响，男孩从睡梦惊醒，循声而去，一只麋鹿倒在脚下，而还没仔细检查，脚步声由远到近，难不成是昨晚的怪物？男孩拼命挥刀收刀。当他再次醒来，那人示意他冷静，他只是爱好打猎，周游而来。现在夜深了，需要个落脚点。如果你能让我借宿，猎物就分你一半。摸了摸饿坏的肚子，男孩同意了，但殊不知怪事正悄悄降临。半夜的一声嘶吼，2人都被惊醒，没等男孩阻止，猎人就抱着枪追了出去。恍惚中，似乎有个人影在和棕熊搏斗，人怎么是棕熊的对手？但走近一看，棕熊已重重倒地，没了呼吸。1分钟就杀掉1头熊，这并不是人呐！猎人吓得呼吸急促，汗毛直立。他质问男孩是不是知道那是什么东西，但男孩转过身去，根本不理。看来此地不宜久留。一大早，猎人准备离开，他想到男孩行动不便，又是个瞎子，便帮他加长了绳子，做了更大的捕兽夹。可正当他教男孩生存时，那股怪力再次袭来，要不是腰间绑着绳子，男孩早就被拖走。那里到底有什么？猎人越想越好奇，他询问男孩，但却得到了这样的答案：这片树林里有个怪物，进去了就别想活着出来。男人一听，这孩子脑子8成有点问题，他背上猎枪就往里走，但下一秒就传来了他的惨叫。男孩急忙到树林中寻找，但腰间绑着绳子，活动范围实在有限，唯一的伙伴没了。男孩不想这么孤独，于是便决定脱掉绳索。他趴在地上，小心翼翼地摸索，没一会儿，指尖就传来了黏糊糊的温热，摇晃身体，没有半点回应，伙伴没了。伤心中，男孩想到了昨晚的故事。猎人在他床头看到了本笔记，内容这是他的家族历史。原来，男孩一家人都是瞎子。为了找到重见光明的方法，老爹带着他们隐居森林。本以为找到了解决方法，但却把自己变成了怪物。所以，男孩从小就没见过他。那本日记的后面也越来越乱，写到最后只剩下满页的对不起。男孩本不愿接受事实，但再次抬头，听着面前脚步声，本能地哼唱着妈妈教过的童谣。恍惚中，那怪物好像恢复一丝神智。可拥抱的姿势换来的却是尖刀相向，男孩手起刀落，杀掉了怪物。但下一秒，天空中一只乌鸦飞过，它泛白的瞳孔中竟然出现一抹黑色，还以为是重见光明，但仔细看，那黑色是那么诡异，倒三角形，如同它变成怪物的母亲。